接下来这个孩子呢，倒是用文言文来写假单，太厉害了。最近在网络上盛传了一则中文系的爆笑请假条，之所以被网友疯狂的转寄，就是因为呢，文中这位署名叫拼拼的学生，他很有创意，那么企图想要用文言文的方式向老师请病假。还没看完这一大串的文言文，恐怕就会头晕了。特别是这还是来自中文系的请假条呢，内容是说自己在半夜睡觉，一不小心受寒，等到天亮已经感冒，曾经试图忍着冷风吹在身上的刺痛，但是最后实在感觉生不如死，所以老师应该能了解我不能到学校是因为不得已，不是不愿意。洋洋洒洒360个字，写得感人肺腑，老师也煞有其事的郑重回复。他说他这一篇作文有犯了这个3条的这个七思之罪。那第一个就是说，现在的这个房子都很稳固啊，哪有说什么风一吹，然后他就猝不及防就感冒生病了。那第二个就是说，他家也不是住在菜市场，怎么会有听到这个鸡鸣？还有说他这个身体虽然是生病了，但是为什么写字还那么样强健有力？所以这个是七思之罪。同学用文言文出招，老师也不甘示弱，用文言文回敬。看看老师写的回文里反批同学说，从头到尾这个请假理由怎么看怎么不合理，最后还给学生下马威，如果骗老师下学年就实现你的心愿，再接受老师熏陶一年，就是要给你死当啦。如果是学生这样子来写的话，已经算是不错了啦。唉，感叹现在学生普遍程度差，这篇文言文假条虽然请假理由荒谬，不过费尽心思用文言文来写作，恐怕真的是前无古人后无来者。中天新闻中昌城杨一佳台北报道。